我们要继续来谈一谈妄言、绮语、两舌、恶口对人对己究竟会造成什么样的伤害，我们又应该如何来避免。我们还是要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师父您好。陈小姐好。是师父，我们上次谈到这个就是两舌，还有这个办公室里面啊，特别是办公室里面的两舌，那么就让我想起来，其实在办公室里面常常发生的一种现象，就是用言语来中伤别人。那为什么要中伤别人呢？可能是为了自己的利益啊，可能是要这个让别人没有升迁的机会，让自己有升迁的机会，或者是有什么好处让自己占，让别人没有办法占上去，所以呢常常就用一种中伤的手段。那师父认为这种中伤它在我们所说的这里面它算是哪一种，然后对当事人如果受到这种中伤的伤害又应该怎么样自处？那是属于挑拨，那就是两舌，也可以说是妄语，它的目的是希望让人受伤害，让他自己的对象竞争的对象啊失败，而他自己能够得利益，特别是在一个公司里边或者是一个机关一个办公室里边呢，有个缺的，这个是有个缺准备的两个人之中有一个人要升，那这个只有一个人能升呢，那么这两个人就要竞争了，在两人竞争的时候就可能就用一种这个一种不正当的手段了。不正当的手段嘛，招摇啊、重伤啊、讽刺啊，以及呢破坏啊，样样的事情都来。那么这样子的情形，我们讲做一个佛教徒来讲啊，这是不道德的，不应该这样子。应该呢，自己的能力是什么就是什么。嗯。那上边的这个老板或者是主管看到我们怎么样就是怎么样。那不必啊用这种不正当的手段，而且是卑鄙的可恶的手段呢来啊达成自己的目的。可是这种人任何一个公司都有，几乎到处都有哈。那遇到这种人怎么办？那就看那个老板是不是贤明，那个老板是不是公正，也就是说你这个上级的那个主管呢，对你们这个两个人之中啊，究竟他要用哪一个人？那贤明的这个老板呢，他会看得出来，说哪一个人你讲重伤的话，他一看就看出来，有拍马屁他也看得出来，这是贤明的。如果是个不是贤明的这个老板，他就是喜欢听小话，听耳语，听一些阿谀的话，而且呢听一些呢这个就是说重伤人的话的时候啊，他听不出来那是真的或者是假的，那这种人那就没办法了。你在那个这个公司里边，如果你继续还想等下去，等到下一还有机会让老板呢回心转意，让这个事实啊水落石出，能够啊有这个机会可能发生的，那你还是继续待下去，但总有一天呢老板发现啊过去的那个是不是事实，人家是冤枉你的，人家是故意灾害你的，故意的来破坏你的，那老板马上就会调整你们的位置啊。如果那个老板呢一次一次的都是那个样，永远没有回头的机会，那怎么办？你认为这份职业你需要钱，你需要这份职业，离开了职业，离开这份职业以后对你的家计对你的生活有问题，我说你只有忍下去咯，因为你的老板就这样子，你讲怎么讲也没有用啊。我相反的退一步想，你离开这个职位以后可能有第二春，你另外还有公司可以请到你去，
或者是暂时没有，没有关系，你生活还是可以，等到有机会来的时候你还可以找到工作。是，所以言语不当所带给别人的伤害有的时候是很大的。那么也有一种，有的时候是出于好意哈，譬如说老师啊或者父母啊管教子女，那么管教子女如果有的时候子女比较不听话的时候，或者难免动气就恶口啊就是骂小孩骂学生，那么这种恶口不晓得在师父看来是怎么样，算不算恶口？这个哈，很多人所谓打骂管教老师和父母这个是不是应该有打骂的教育？是。那这个现在有见仁见智，有的人认为应该，有人认为不应该。棒头底下出孝子。对对，但是这个也是要智慧呀。啊。不是说赞成打骂就是打骂吧？不是的，要适当的时机，恰到好处的时机打了骂了，这个孩子还要感激，孩子还要痛哭流涕的感谢父母，感谢老师。那这样子打骂很好啊，如果说是打骂以后孩子变成了流氓去了，孩子不读书了，孩子变成了街头的这个街头的游民去了，那这不行啊。就是要看如何的这个适当的时机，还有个态度啊，要让孩子能够体会到你骂了他是对他好的，对他有益的，他觉得这个他这个应该该骂的，这甚至于打是觉得应该该打的，但打了以后当然是他一时间并不舒服，可打完以后或者是骂完以后啊，就感觉上父母对他是爱，真正的出于爱，老师与父母，那应该是这个效果是好的，不一定说是用这个语言用得重一点呢、就伤害了孩子。但是弄得不好，就会你一句话语言太重，使得孩子一辈子失去信心，他一辈子啊没有出息，真会这个样子，那就要小心了。是，所以可能所谓的打骂也不能常常为之啊，就是在特别需要的时候才打骂，那父母这个子女才会觉得你真的是爱他的。也不是特别需要啊，就是说恰到好处。是。特别需要是怎么样判断呢？就是说自己觉得父母觉得特别需要，不一定是孩子是特别需要，那就是要恰到好处，使得这个孩子，你觉得这个孩子会打了他骂了他是很有用的，那这个有用，否则的话不要随便就是骂人。还是要谨慎。要谨慎的。是，非常谢谢师父开示。那么也欢迎您下个星期继续收看《大法鼓》节目。